이거 고구마 이파리 튀김부터 한번 먹어볼게요. 品尝小吃，记录舌尖上的美味。韩国人崔世林深深爱上台湾素食。以前吃午餐，然后下午的课都是便当课是这样子，然后吃素食以后真的几乎没有，整个身体状况变得超级轻盈。想要更健康，也考虑到保护环境及动物，他对荤食勇于断舍离，附加价值就是短短一年内健康减重10公斤，每天神清气爽。如素的优点自己深刻体验，大学还没毕业前他就开始拍摄各种素食影片分享。谢谢你环保啊，谢谢回头原味请你哇，谢谢老板。相较于韩国，台湾有更多元的素食选择。不止如此，看到不少人带环保餐具，他觉得一定要学习。这样折叠式，这个也是这样子。我觉得那种乱用那种一次性的，那地球它 一天一天哦，那个给他们压力那么大，我觉得有点太内疚啊。由荤转素，崔世林要告诉大家，改变真的不难，希望在网络上发挥正向影响力。大爱新闻郭玲、刘伯明、林欣宏台中报道。